正经关不了，关不了正经。来，我们先来看一段哈、蔡同学的开箱笔记，大家仔细看哦，去拿老花眼镜，去拿近视眼镜，仔细的看，秀出来的这页上面有几个地方涂上了立可白，而且这个立可白呢，如果是三十几年前就太神奇了，既没有泛黄，也没有皲裂，还油亮亮的，你去比较它那个泛黄的纸张，来，我们仔细看看有多少个地方有立可白，立可白上面写了什么？另外一个啊，两侧。好，我们再来对照一下。蔡同学送到国家图书馆笑话儿童编目的那个所谓的他的笔记 ，OK， 伦敦札记，看看这个伦敦札记上面呢，我们这张图上面圈了一二三四五六六个地方，就是这个六个地方原本在刚才在总统府魔术会当中秀出来的那一张上面是用立可白涂掉的。现在我们来看看立可白涂掉手写的字变成了什么呢？在上头有个地方被涂掉了，不知道是什么。我必须说，如果那只是一个黑点或什么，那不需要涂掉。在一页当中最至中最中间的一个地方用立可白涂掉，这个恐怕请各位呢，各位柯南回去还原一下，看看是什么。好，有些事情我们分工作。然后呢，在一二三四五六。第七行的右边也是一个地方，可能本来是一个字吧，不知道，把它给涂掉，涂白了。然后在下面一行，原本是用手写的，现在打上去叫做 functional， 啊，在接下来隔三行、四行的地方，原本立可白涂掉，用手写，现在改成 individual， 在下一行的句点的右边又立可白又涂掉了一个地方，再往下几行，在一开始的时候立可白涂掉上面写的字，现在打成了 in the following sections。 好，这只是它的 general background part 1， 我们就找到了2 4 6六个立可白涂掉的部分。原本呢在开箱文当中是用笔写上去的，现在呢是用打字打上去的。我们就要请有正义感的乡民们帮我们继续往下挖，我也要请有正义感的立法委员们，民进党就没办法了，国民党的呢，那麻烦你们努力一点啊。时代力量对于这个论文案呢，他们在装睡啊，叫不醒，那麻烦你们花一点力气，可以去质询中央图书馆、国家图书馆的馆长，问他说，你们现在收录在电子档当中的这一些改掉打字的部分呢，是国家图书馆帮你打的呢，还是你收到的电子档就长这样子呢？换句话说，这一份跟蔡同学手上的那一份是不同一份，那我们就有趣了。所以我说过嘛，蔡同学至少有四本论文，这四本论文当然值得拿四个博士，何况是两个呢？哪四本呢？第一个就是重建江湖的第一本，在英国伦敦政经学院6月28号这个用传真送过去的那一本，放在保温箱中的这一本，这本是第一本重建江湖的，但是是世上存在的第二本。为什么说第二本呢？因为有传真稿表示有一本在台湾传过去嘛，对吧？而且我们说嘛，它有些地方折角的地方啊，像这个地方有明显的折角的地方，有那个压着书目去印的，可见传过去的不是一页一页的，应该是一本，才会压着页传过去，会产生这个左上角的黑影的部分。所以从台湾传真过去有一本，传到了伦敦政经学院重新装订的有一本，连校名都写错的，还记得吗？第三个呢，哎，就是魔术秀当中开箱的时候出来的一页一页的那个叫做一本，
今天电子档送到国家图书馆的又是一本，这四本里面呢至少有两本是不一样的，一个是立刻白手写，一个是完整电子档。至于这两本跟在伦敦政经学院图书馆那个匹乓的那本是不是一样的呢？这个我们要呼叫林环强教授跟徐永泰教授，你们帮帮忙，来继续努力下去。我的战友们，你今天运动了吗？这一切都是刚刚开始，麻烦你们了。好，那么我要讲的是说，这么神奇的事情怎么都发生在蔡同学身上呢？这个才是你蔡同学要跟大家解释的，不是吗？好，我要来拜托各位柯南啊，接下来的事情啊要交给你们哈。好，我们再来听一次蔡同学说当记者问他说，那你的论文怎么会一页页？他气急败坏说，哪有一页页。好，来我们再听这一段。一页页而非整本，现在就有学者质疑说，这个好像不太像是论文。这个没有什么一页一页的问题，都是一整本一整本的啦。这个我们都解释过了嘛。好，又说谎了，又被抓包了。好，因为三个臭皮匠胜过一个诸葛亮嘛，我讲过嘛。好，而且呢，我相信呢，反隐藏的是没有不显露出来的。接下来呢，我们再来听一段蔡同学说的话。好，又说谎了。蔡同学在9月24号才说啊，他应该是在高雄吧，在高雄被记者堵麦的时候他才说，哎呀，那几天前呢啊才翻箱倒柜找到了草稿。那么如果这是他说的几天前，9月24号的几天前，我了不起是9月初嘛，你的几天也许你这个消酣幽情，国事烦劳，所以你对时间记得不准。好，就算几天前，总不会是几个月前吧。那么我们再来对照蔡同学6月28号送到英国伦敦政经学院图书馆的，肯定就不是几天前找到的那一份泛黄的草稿吧，是这样没错吧？所以泛黄的草稿几天前，9月24号的几天前找到的，跟6月28号寄到伦敦政经学院的是不同的吧。所以蔡同学，你身上应该还有一份电子档或者是原稿，对吧？我们的判断是原稿，而且是装订的原稿，所以你用那一份去影印传给了 LSE。 那我请问你，你干嘛故作神秘的把那本拿出来不就结了吗？你干嘛要去拿那个泛黄的一页一页没有装订的呢？然后你露馅了，因为你刚才真的不是说谎，你说哪有一页一页，那一本呢？可见你身上还有一本。你在变魔术啊，蔡同学。一个人的论文有什么见不得人的，非得这样变魔术。好，好，我在这个地方呢再提醒大家啊，这些事情都应该被摊在阳光下来检验。很多人说啊，无聊啦，这跟我们比阿强会爬来较重要啊。我要讲的是，阿强会爬来会爬来哈，这跟上面人做总统无关系啦哈。只要美国哈，阿个话一讲哈，这款代志未发生啦。只要日本阿个话一讲哈，这款代志未发生啦。啊，我以前我爸上免烦恼。日本甲美国比台湾人更加烦恼呢，阿强怕台湾呢，哈，因为这是因切身的利益啦，哈，这甲啥物人做总统无关系啦，哦，讲较白个啦，台湾就是美国的51州管辖啦，啊，所以呢，台湾人要做啥唔做啥，中国人要对台湾做啥唔做啥，这唔是中国会当决定的啦。这嘛不是台湾会当决定的啦，啊！你讲啊，你讲你矛盾，啊！你不是讲爱公道？我公道是联合国的宪章来定的，人权公约第一章呢。我们要这个拿用这个去说服美国啊！我你看嘛，这下个白纸黑字啊，台湾人民的前途由台湾人决定。好，所以这个是可以去跟美国人据理力争的啦。至于你说讲被台独啊，是不是安怎？这
坦白讲，我主流台独，但是我知影这也甲美国参详。但是人民投票决定台湾的未来，这个代志也唔免参详啦。甲你甲美国人说哈喽一下就使啦，因为这是普世价值。好，我又跳痛了。接下来我们来看一段，好，我们来看一段。蔡同学说他翻箱倒柜找到论文的这一段。老实讲了，我为了找这个论文也翻箱倒柜啊，把家里的仓库都找到，才找了半天才找到了哈。好，我们再看一下哈，我们这样讲，就说蔡同学6月28号送过去的那一份，显然是折角的，所以看起来他手上真的有一本，但那本不是论文，不是博士论文，他不敢拿出来，所以他只敢散装的弄出去。意思是说，如果他有那一本，他把这个那本的论文的内容传真到英国，他干嘛要拿一页一页的泛黄的原始稿出来呢？当记者问他那是一页一页的时候，他突然说哪有一页，那是一本。所以他的内心其实是前后矛盾的，谎说多了真的会自己的左手打右脸，右手打左脸。好，大家辛苦了。所以今天呢，这个送到网络上的电子档这一份显然出现了一连串的漏洞。接下来请大家勤做笔记做功课，几件事情麻烦大家上网去看看蔡同学的这一本伦敦札记，然后记下以下问题并回答。徐永泰博士的观察，第一个，他看到在英国伦敦政经学院图书馆的这本论文是黑色封面，并且有全新的烫金字体。第二个，整本论文分三大部分。第三，蔡英文感谢三位老师跟一位 S 女士，刚才我们看过了，一位叫 Professor， 一位叫 Doctor， 另外一位叫做 Mr. 而且很奇怪，他去感谢这三位中间有一个是在 Cornell 的老师，四年前的老师，可见什么？可见他这本论文的指导的人至多两位，最多最多两位。好，那其中也有一位 Mr. 他把他认为他是他的 Supervisor， 但他什么都不是，既不是 Professor 也不是 Doctor， 30岁啊，至于他的学历他的经历我们都讲过了，他事后因为从事公益活动所以被很多人认可，但是那并不代表他的学术成就，而且他的公益活动是40-50岁以后的事情，那不能用来穿越时光机啊，去认定他在30岁的时候有资格指导博士生。好，再来呢，第四点，徐永泰博士的观察是说论文中有多处缺页。第五个是论文中有多处手改。第六个是论文中有很多字是美式，美国美式的拼法。第七个很重要，论文中有10个章节，而且每个章节都有单独的结论，但是整体论文独缺大结论。所以各位柯南们，我现在提供的线索是徐永泰教授的他的田野调查的报告结果比对电子档。好，再来，第八页说每一章的注脚都是个别编码。第九页说实际页数超过400页。第十个问题是说目录有5页，很不容易懂。第十一个观察是说论文的装订是新的，但是绝大多数内容好像是传真纸。第十二个，论文大纲重复赘述，论文有3个部分。第十三个，整个论文较少提出蔡英文自己的观点。徐永泰博士的观察的第十四点是论文第三部分只有叙述说法。第十五点是说论文文字的列类像是这个 Word 电脑软体的排版。第十六是论文的排列方式 90% 是属于 Word Justification Format。 好，到这里列的这14点是今天的作业啊，今天的作业呢交给各位同学啊，交给各位同学，麻烦各位同学仔细的去看这些细节，然后找找手印本跟这一本呢有什么不同。节目的最后呢我希望大家继续努力啊，因为我们已经到了快要收网直接要 bingo 的这个阶段了，大家继续努力啊！因为我相信公益是邦国高举，罪恶
是人民的羞辱。晚安，各位同学，辛苦了，我们继续合作，一起努力找出真相，谢谢。喜欢我们的影片，请在下方点下订阅按钮，也别忘了开启旁边的小铃铛，谢谢大家。